白营的总召啊，就民众党他们这边也在讲说，你对一个根本不可能逃亡的柯文哲，以有逃亡之余为理由裁定延长羁押，已经够荒谬了。结果呢，现在真正落跑的是你民进党自家权贵陈启玉，就是那个绿能贪腐弊案重生却被无保请回的局系大将陈启玉。赖清德上任不到半年，你没有缴出执政成绩单就算了，却已经把这司法的政治工具化玩到如火纯青。好，我们就必须让大家知道陈启玉呢，他就是之前我们在讲的台盐绿能光电弊案的前台盐董座陈启玉。其实谢龙介龙介先在10月23号的时候，在质询法务部长郑明谦的时候，他就已经跟大家讲，他有接到这个线报，就是说好像呢，你看哦，当时他就说最近台南这几年遭受了多少的糟蹋，那我告发过数件，请问郑明谦部长，你有侦办吗？没有任何的进展，我觉得实在很奇怪。接下来我们讲10月23哦，我要再跟郑部长公开检举，因为现在案件在侦查中，基于侦查不公开的原则，我不能公开说他的名字。可是这位嫌疑犯过去曾经是执政党高层，而且目前又牵扯到许多的重案，我接到情报，听说他要走了，所以我正式的跟郑部长来举报。那如果今天他落跑了，所有案件都不能办，要如何防范？来，我们看看我们郑明谦部长怎么说。因为对案件是不干涉、不知道、不介入，如果提供具体情资，承诺会转给承办的地检署，依的刑事诉讼法228条来告发。好，这是郑部长的回应。结果呢？没有结果啊，结果就是他真的跑了嘛。那这个时间点呢，就非常的尴尬了哦。这个23号谢龙介才说过，我听到线报说他要跑，真的是预言家，真的是先知。因为原本南检是要提升压进谏的，那是台南地院给他驳回，检方又再提抗告成功。南院在昨天开庭的时候就发现陈启玉没有到庭，换句话说，应该就是跑了吧。阳明哥可以放任这样的事情发生啊？其实那个时候哦，我记得谢龙介，龙介兄他在司法委员会讲这一段的时候，大家政坛上面哦，普遍冒出来的名字就是陈启玉啊。对啊，因为第一个他跟台南有地缘关系，第二个，这个因为办的案子的这个主要是南检嘛，然后第二个哦，是陈启玉是当时哦无保请回的状况刚发生没多久。然后呢，所以那时候大家想说，还有什么绿营大咖曾经担任过什么什么什么执政党高层？然后，后来想一想，哦，不就只有陈启玉符合这个条件吗？所以当时很多人就在想说，那是不是陈启玉怎么了？可是因为陈启玉，因为他后来就抗告成功嘛，所以还要重开这个羁押庭，大家可能就想说，那就可能不以为意。可是理论上，如果今天理论上南检应该要听到谢龙介这一段质询的时候，就应该要就警觉了，甚至其实他虽然无保请回，但是是限制出境的状况下，难道都没有其他的防逃措施吗？难道不能这个要求他，比如说这个加装什么电子监控？最近不是一堆人莫名其妙都要电子监控吗？端木证、伪造文书、电子监控，对不对？就是李文忠哦，那个也是电子监控。那到底是怎么样？对，为什么这个都已经有立委预警了，然后呢，结果你还是拿他没办法。然后昨天开庭真的消失了。如果今天是绕跑，事情还是小如果是被灭口嘞，对啊，包括像橘子，我都觉得这个会不会人其实已经消失了？就如果真的发生这种所谓的天有不测风云的这种事件的话，这些案子就从此以后就没有真相啊。像陈启玉，他大家讲哇什么什么掏空11亿，拜托，金华城案是几亿不是吗？对不对？哦，是上百亿啊，金华城案上百亿的这样案子，然后。这个案子11个人就可以掏空掉11亿，那你现在是说，所以像这样的案子就不重要，哦，一定要百亿以上才可以收押，哦，那这个很奇怪嘛，所以我想说，这个不管怎么样，今天有人预警了，还发生让哦这个所谓的被告在出庭前消失的这样的状况，那现在确定啦，因为旗山的原警哦，高雄的原警也去找陈启玉。找不到人了啊，对啊，因为他没到案嘛，去找他找不到了。对啊，到他的农舍去找他已经不见了。好，那现在就变成说多了一个案子了哦，就是这个人他到底跑到哪里去了？好，那当然
你也知道我们的这个台南地区哦，有很多人哦，偷渡都不会被抓啦。哦，像这个那个沙林世杰的枪手，对，就到现在嘿还是不知下落。哦，前大概上个月有一些新闻说什么他逃跑到对岸去了。哦，那我是不知道说陈启玉到底有什么样的本领可以去哪些国家，我不知道。哦，但是以他的经济实力，他要去哪里应该都可以。嗯，哦，他想要去哪里？但重点是在于说，如果今天是像陈启玉这样的人，他敢去中国大陆吗？他敢偷渡去中国大陆吗？恐怕对岸会很快合作协助这个打击两岸共打哦。嗯，哦，所以有可能是往东南亚走。如果是这个所谓的偷渡的话，那接下来难道台盐这个案子就办不下去了吗？对啊。那结果因为陈启玉绕跑，结果跟他同案另外两个这个被告就要被羁押。嗯，所以我是想说，哇，为什么他要冒这么大的风险消失？如果他是被消失，那就表示这个案子更可怕嘛。嗯，对不对？为什么要把他给消失掉？哦，如果是被消失，那很可怕。如果是他主动想要消失，那就是这个案子有很多不可见光的秘密嘛。因为这个案子他们可能都没有想到居然要被办了。好，那如果今天这个案子要被办，最后会牵连到谁？比如说今天台盐这个案子，台盐的前后任的董事长，这些经理、主管这些这个管理人，难道都没有责任吗？好，这个还是属于案情本身的部分。可是另外一个问题就在于台南地院无保请回的理由啊。对，当时主要理由是说，因为检方用的叫做什么证交法的这个特别背信罪。嗯，结果他说台盐绿能不是台盐，所以呢他没有上市，所以呢不能适用这一条法律。哇，好棒啊。我只能说了不起。对，我只能说我们他的辩护律师了，帮他找好理由。南院是他的辩护律师。对，不是，是法院的这个理由啊。对啊，裁定无保的理由啊。对啊，他比他的律师还强啊。对啊。那我只能说，这个如果今天用实质影响力，因为台盐就是台盐绿能的最大股东嘛。嗯，如果今天用实质影响力，这个董事长本来就有实质控制权嘛。嗯，那你可以说哦，这个虽然引用法律不足，但是还是有背信的可能。嗯，那至少你该有的一些机制要把它确定好。哎，无保请回，我觉得这个确实是让大家有点讶异的。嗯，那所以我不管怎么样，我觉得这个以这个陈启玉这个案子，从前面一开始台南地院就出现了状况，到后面的这个有立委预警了，还让他这个消失。那不管怎么样，就凸显了我们的司法，如果今天要押一个人，他就算他今天不逃，都会被押。如果今天要这个让一个人离开，让一个人无罪，就算他今天做了天大的哦这个犯罪的行为，都会让他没事。如果今天的我们的司法变成这个样子的话，那台湾老百姓是没有办法接受的啦。哦，所以我觉得还是要提醒一下，该启动后续哦，不只是去启动去抓陈启玉哦，包括这个过程里面有没有行政的瑕疵。现在立法院不能调查了。对啊，如果今天立法院有调查权，谢龙介一定马上在司法委员会组调查小组嘛。嗯，没办法。好，那我是呼吁监察院该针对这个个案。嗯，监察院现在有调查权，只有监察院啊，那你至少调查一下吧，形式上也好啊。哎，今天一个弊案的主嫌因为无保绕跑，哎，这不是一个司法天大的丑闻吗？而且是有立委警示的状况下还绕跑成功，哎，这其实是一个非常难堪、非常大的哦这个漏洞。那你如果没有把这个问题抓出来的话，以后会有千千万万个陈启玉一个一个绕跑。那知情人士也说，陈启玉可能已经不在台湾了，以他在高雄的实力还有人脉，如果真的有心想要偷渡，并不困难，所以不排除刚刚我们讲到的坐筒子出境哦。那可是现在问题来自于，就是你真的今天发布了通气，那又如何呢？赵家宝大家还记得他吗？同样也是橘系的爱将。现在这个陈启玉他也是被强调说他也是橘系爱将，之前的陈橘的爱将赵家宝
他在外面逃了四年，这期间过得多快乐啊！他在2014年的时候，因为贪污判刑11年定谳，应该要入狱。2015年哦，他逃跑了。2015年还可以跟这个时任法务部长的邱泰三一起同桌吃饭，相当开心。被通缉四年，才在2019年去拿归案来发监。这还不够扯，其实我刚刚今天还特别把全部都写下来。不光是跟邱泰三同桌吃饭，他被通缉的期间还去参加跨年晚会，还在海产店打卡，被媒体发现之后，他才那我关脸书，把脸书给关掉。原本没有哦，高调还可以打卡的。到2019年，我们刚刚讲逃了四年多，他才在垦丁大街被捕获归案。所以那又怎么样？严教授，就算他今天没有做筒子出去，我们讲陈启玉，他在国内还是可以爬爬照很舒服啊，发布了通缉又如何呢？我是有跟赵家宝吃过饭的。在逃亡期间吗？对，请你站起来。不是，我那时候就是因为他就是一个高雄政治人物的顾问。然后那时候我是去采访，去采访某个高雄，反正就是他们要选举啊干嘛的。然后呢，反正就一起吃饭嘛。然后呢，他就说啊，这位是我们的顾问哦，赵先生这样子啊，然后就是认识了这样子。然后呢，后来过了几个月哦，然后看到那个新闻他是通缉犯，可是他在某政治人物下面当顾问哎，好厉害。然后那时候我而且还大拉拉，那时候我在想说，哇，原来是这样啊，他确实是，你三观打开了吧？确实是比较低调啦。所谓的低调是说，他不就是说，除了跟这种所谓的自己认识的人以外，比较私人点的聚会。对。那因为那时候我是跑民进党的嘛，所以民进党是把我当自己人嘛，所以就介绍这些朋友给我认识这样子。那我想说，哇，后来我看到那个司法案件，哦，原来他是通缉犯的时候，我自己也觉得说，哦，原来可以这样啊。所以当然慢慢的哦，就知道说，哦，原来真的有关系就没关系啊。对。那不管怎么样哦，他也难怪他那时候会那么高调嘛，因为他就一直都没有离开政治啊。人家讲说他那种被通缉是绕跑跑路，没有，他没有跑路他是安安稳稳的就继续在他的地盘工作，而且继续在政治圈工作。那你说为什么在政治人物的旗下当顾问，为什么检警都不会知道？知道。你觉得真的是不知道吗？怎么可能？还是只是因为没有闹大假装？对不对？所以我只能说，民进党在民进党执政，任何一个政党都一样啦，执政久了就会有一些这种腐败啦、腐化啊这样的问题。所以因为我自己亲身经历过这样的事情，我就觉得哇，那真的是很难想象说当时的高雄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不过还是要强调，陈启玉严格讲不是局系啊，很多人说他，因为他当过陈局的副市长，所以呢他叫局系。没有，陈启玉是这个当时是这样子，他最早应该属于扁系哦。那因为他是高雄县，他选区在高雄县。那在第七届就是这个县市合并的时候，不是县市，第七届立委是单一选区，他选上了，他是用区域选上。那他的选区选上之后，后来因为县市合并，那个高雄县市合并之后呢，陈局要拉拢高雄县区的能量，所以呢就把陈启玉延揽进高雄市政府，而他遗留下来的选区就让林代化去补选。所以呢林代化是转移选区的。那所以呢对陈启玉来讲，他某种程度他就是你知道，就是只是换个老板但是呢你要说他就是局系嘛，陈局可能不这么认为他后来即便到后来他是比较亲海斗，然后呢在后来他是被认为是所谓的正国会。所以他其实跟陈其迈的关系也还不错啦，即便他是局系，但他跟陈其迈关系也还不错。那只是说到即便到了这样的人选你会觉得他各派系都不错那去当台研董事长可是最后去发生这个事情的时候，你看全党没有人理他了。民进党是很现实的啦你犯了错，当初他被下台就是被苏贞昌拉下来的嘛那现在这些东窗事发了现在人也跑了也不知道他跑哪里去了，那整个民进党也不会提他。这两天你有没有发现民进党有谁会提陈启玉？没有出来声援对，他突然就变成一个大家反正就跟郑文灿一样嘛负面的过了就过了然后所以不管怎么样，今天民进党很聪明的会利用这样的方式，负面新闻少提少谈，多谈柯文哲所以吴增他的目标也就可以把柯文哲带到
这个角度去。对，姐妹们总烦恼脸上细纹、干燥与暗沉，现在起跟我一起放心交给 KS Royal Face 皇家颜值逆时奇迹系列。KS Royal Face 皇家颜值逆时奇迹系列，它添加五种 EGF， 专门防止肌肤老化，强化皮肤修复，增加肌肤弹性水嫩，轻松抚平皱纹，换回青春自信。KS Royal Face 皇家颜值逆时奇迹，活肤露、全效精华、精华霜，即刻启动冻龄密码。